收看四姨太今天为大家带来的精彩内容。老人常说病从口入，祸从口出，最近的娱乐圈让姨太直观地感受到，老人的话还是得信的。姨太今天要说的第一位就是主持人何老师，他在娱乐圈历来被称是情商最高、最会照顾人的一位前辈，而最近却因为别人发声深陷舆论中心。起因是欧阳娜娜做客拜宾，何老师为她演技做辩解，在节目播出后就立马被网友 diss 上了热搜，何老师也因此被骂无脑夸。在相关的几十万条评论里，姨太总结了一下，就是虽然你是何老师，但你也不能睁着眼说瞎话。随着这事儿的不断发酵，他本人在当晚也是及时发表了道歉声明。何老师出道20多年，是圈内公认高情商代表，多年的积累和沉淀却因为别人发生的事儿给击垮了，这也难怪娱乐圈的明星们越来越不敢发表个人观点了。继何老师事之后，被芒果台力捧的新人童卓又因口无遮拦被推上了舆论热潮。一直以来大家对他的印象都很好，然而没想到他开直播时竟然自曝，也就是所谓的然后我就成了应届生，这样他就可以去那些只有应届生可以上的学校。该言论一出，当即引起舆论指责其高考舞弊，此番口无遮拦的骚操作当真是无人能及啊。正常来说，普通走关系的人都怕藏着掖着，害怕别人知道，可他倒好，这种违法事件却像聊家常似的说出来。事件经过网络舆论的发酵，国家教育部已介入调查此事。快乐大本营、神奇的汉字等节目也将童卓的镜头全部打了马赛克，可以说他现在基本已经处于半封杀状态了，妥妥的 no 作 no die 的真实案例。大好前程已被自己糊掉，真是应了那句英雄不问出处，作死不挑坟墓。这不就是典型的翟天临 2.0 版本吗？看来童卓早已忘记了前辈翟天临是如何自毁前程的，这回他是想不红都不行了，一个人就霸占了热搜好几条话题。在教育部回应过后，童卓发表了一份道歉信，文中第一句的认错应该算是他对此事的正面答复。看来在舆论的谴责中，他才得以知道这并不是一件普通事儿。之后的内容是对网友的批评做出应对，自己申请撤销学历，这是一个会拉高印象分的做法，因为这事儿一旦被查实，撤销是肯定的，但是被动和主动的影响意义不一样。不得不说，这个做法很高明，承担错误做出承担，这个行为拉回了一大部分路转黑的粉丝。而此番出事全是败在自己说话这事儿上，难怪老话都要说做人要谨言慎行啊。迷惑发言年年有，今年特别多。童卓前脚开直播被批，袁姗姗立马就后来者居上，成为新一任被舆论对象。在近日播出的一档节目中，文物修复大师带着他精心修复好的多件文物参与节目录制。在节目中，其他人都是小心翼翼拿着文物观赏，生怕会磕着碰着。然而袁姗姗却是个个例，袁姗姗用3个手指拿文物，被专家提醒也没用。杜海涛心生担忧，提醒袁姗姗别让文物断开，他却说没关系，还可以再修复。一句话引来一片谩骂声。要知道，许多文物都价值不菲，更具有收藏的深远意义，而每一件文物被修复的过程既漫长又困难，需要耗费匠人许多心血。然而袁姗姗却不理解文物的价值意义，更不能设身处地的为匠人着想，一句可以再修复的话脱口而出，像是认为这份工作很容易似的。讽刺的是，袁姗姗曾经出演过文物鉴定与修复师的角色，然而如今在节目中一点文物保护的常识都没有，还真是让人怀疑她的专业素养。值得一提的是，早些年前袁姗姗因为出演宫锁珠帘备受网友群嘲，有很多人黑她，以至于她承受了许多压力。好在后来袁姗姗低调磨练自己，通过参与综艺口碑转好了不少，在之后她有了健身达人的标签，大家对这个生活自律且漂亮的女孩越来越爱。没想到如今袁姗姗自己给自己招黑，这是红了几年就忘了自己曾经经历过的苦啊。一日之内，童卓与袁姗姗2位明星因为迷惑发言纷纷踩雷被嘲，祸从口出，正是这样吧？是不是一个人陷入自嗨状态才导致口无遮拦的翻车呢？事实上并不是这样，2个人一起也挡不住智商下线。
前段时间，由于古装剧《清平乐》的热播，剧中 CP 辉柔和怀吉的扮演者因为人物设定和长相亲近的缘故，深受观众喜爱。通俗来说，是这部剧让二人大火了一把，于是就有了任敏与边城一起的一次直播。直播中，边城直说任敏长得不好看，年纪比他大，还直言两人不会再有二次合作，甚至直接说任敏脚臭。最后快要下直播时，任敏表示待会儿可以一起吃饭，却再次遭受打击，谁要和你一起吃饭？不得不说，短短几分钟的采访，任敏实在是太难了。尽管一直在努力管理自己的表情，却依旧难掩尴尬无奈。直播结束后，边城意识到了事态的严重性，就发表了道歉声明，称自己在直播中口无遮拦的表现理由是因为紧张。其实从视频中觉得他的状态是挺放松的，而且经常接受记者采访的他，真的会因为直播而紧张吗？这一点又是不能让人信服。所以这两点，这个道歉显得很没有诚意。再加上任敏大方的回应边城的道歉，让观众更把天平偏向懂事有素养的任敏一方。原本边城可以因为清平乐收获观众的喜爱，获得更多的机会，但却因此次直播说话翻车，将自己的低情商暴露无遗，这可都是要糊的趋势呀。这里再提一下仪态前2天做过一期的陈卓璇，他本人其实名气不高，但是因为去年出演了《陈情令》中的一个角色，于是自然而然就有了纯情女孩这层滤镜。在他参加创造营2020时，由于对拍摄中插广告不满，看到另一位选手因为拍摄了自己喜欢的中插广告，于是一股怨气生成，直接叫嚣赞助商。赞助商们是我站得还不够高吗？在发言中还称，我的目标都是要跟行业内所有专业的歌手、专业的艺人，包括台上的4位教练。当天因为他太敢说了，直接上了热搜第1。对于这件事情，网友吐槽偏多一些，理由是心眼过于狭窄，野心重，太过于自负，也因个性太突出，被大众认为可以单人 solo， 不适合女团出道。本想借大火的陈情为自己疯狂造势，却没想到经过了各种发酵和误传之后，他的口碑已然好坏参半，究竟能否出道还是个未知数。娱乐圈就是这样，明星因迷惑行为被炒之人不在少数，但大家总是学不会谨言慎行。通过这些案例，也很明显能看见，有些明星只适合在荧幕中跟着剧本节奏走，并不适合开直播与网友聊天。像翟天临、童卓这种在学术上弄假的人，不仅没起到公众人物该有的榜样作用，反而容易带坏不谙世事的小朋友，也难怪大家会气愤。翟天临因为直播时的一句知网是什么引起学术界的讨论风波，学霸人设直接崩塌。边城因为少年无忌口无遮拦形象翻车，童卓因为太过耿直自曝不为人知的秘密引发舆论热潮。看起来直播真的不是一件简单的事儿，仿佛一句话就能为自己的事业引来危机。事实真的如此吗？或许并不是，翻车常有，不翻车的也有，如杨幂和李佳琦的那场直播就是很好的正面例子。在这场直播里，李佳琦和杨幂互动频繁，两个人你来我往的，直播气氛火热又有趣。尽管中途出现了小插曲，杨幂也处理得很好，直接避开他转移话题，既给了主播面子，又不会让自己难堪。因此这个事故播出后，杨幂的情商问题又一次上了热搜，得到了众多网友的认可。李佳琦为争议道歉后，这件事情也圆满解决，没有对两个人的事业产生太多影响。如果要说直播里的问题，杨幂面对的显然不比翻车的那几位小，只是处理方式不同，结果就会不同。杨幂面对危机的处理问题，一般人想学也学不来。或许高情商也是她能够在娱乐圈这么多年长红的原因吧。直播是一个很考验人的镜头感和临场反应能力与情商的东西，而这些都需要时间的积累磨练，有真才实学才行。希望以后的明星直播时能好好吸取一下前辈们翻车的教训，而且现在的小花小生们在节目直播中露脸的机会越来越多，与大众直接交流也越来越频繁，一不注意言行失当，人设就崩了。更有像童卓这种自曝打脸的，身为公众人物，明星的价值观导向、言行举止该是积极的榜样，不求他们能像老一辈艺术家一样德艺双馨，但是至少不要违法乱纪。仪态专门去查了童卓的直播回放，真是应了那句3世情商换1世颜值，都不用网暴，自己直接招供，自己把自己给搞糊了，这可真是人要作妖，自己都拦不住呀。好啦，今天的视频呢就分享到这里啦，如果喜欢四姨太的视频，就请多多点个关注，四姨太每天都会更新精彩娱乐资讯哦。